想象一下，如果你听说一个平常循规蹈矩的人，有一天不知道怎么了，他忽然就发了狠，忘了情，家也不要了，孩子也不管了，竟然跟一个才认识没多久的人私奔了，你会怎么看呢？会不会觉得他道德沦丧、卑鄙无耻啊？不过大家发现没有，类似的事儿看似荒唐，但好像并不算少见哎，大家在日常生活中多少都听过，对吧？所以这些人为何那样呢？他们难道都疯了吗？你觉得他们这么做的结局一般会是好还是坏呢？在回答这个问题之前呢，我还想悄悄问大家一个问题，就是你有没有哪个瞬间曾经想过，如果你什么道德呀，什么别人怎么说你啊都不管了，去过一种完全不一样的人生，会是什么体验？所以让你当时没有行动，还继续过着现在这种生活的原因又是什么呢？像茨威格在《一个女人一生中的24个小时》这本书里面就聊到了一个中年女人疯狂的故事啊，这个故事非常刺激，其实也不算很长，因为她从遇见一个男人到故事结束，一共只花了短短24个小时，她的人生却因此天翻地覆。我相信大家看完这个故事就会理解一个人做出那些看似疯狂的举动背后到底发生了什么，以及他们到底会面临什么样的结局。而且我还觉得这本书有一个非常值得读的地方，是它能教会我们判断自己遇到的那个 crush 到底是毒药还是解药，像这种短暂的陪伴到底是好事儿还是坏事儿。如果屏幕前的哪位朋友正处在这种类似的纠结里，那么这本书就更值得你马上翻开了。好啦，话不多说，现在我们就一起来聊聊这个女人在24个小时里经历的狂风骤雨。咱们故事的主人公叫 C 夫人，她是出身贵族前半段的人生其实是顺风顺水、循规蹈矩的18岁就嫁人了，还生了2个儿子，生活可以说过的是无忧无虑的。那变故的发生呢，就是在她40岁那年，她的老公突然就死了所以她就失去了一个一直在陪伴她的人，而且呢，她的2个儿子现在也已经长大了，都有自己的生活了说白了就是都不需要她了就这样呢，一夜之间 C 夫人忽然变得形单影只，非常的孤独。孤独对一个人的摧毁性是非常强的尤其是当你现在也没有什么人生目标、兴趣爱好的时候，孤独就更难以忍受了经历过的朋友一定会懂。C 夫人就是这样，从那一刻开始，她基本认定自己的人生毫无意义、毫无指望，干什么事儿她都觉得没意思就是一心求死就是这么一个绝望的中年女人。事情的转折呢，发生在2年之后，她当时42岁。当时呢，她因为实在是太无聊、太空虚了，然后她去了一个地方玩，叫蒙特卡洛。对她来说就是她自己的心里越是死气沉沉的，她就越想去那种生活节奏很快的地方，去看看别人的激情与不安，就有点类似像是去看戏或者听音乐之类的，来完成自己的精神体验。那大家觉得什么地方的激情和不安是最多的？什么地方的情绪起伏是最激烈的呢？赌场一定是其中之一于是咱们这个无聊的 C 夫人就有了这么一个兴趣爱好，她喜欢去赌场里面观察别人也就是在那里，她遇到了一个几乎改变她一生的男人，也就是我们故事的男主角啦。所以在赌场能遇到什么样的男人呢？这个男人呢，他大概24岁，非常年轻长相非常细腻，近乎是女性的美。但此刻当 C 夫人见到他的时候，这张美丽的脸上表情紧张，激情四溢，充满了贪婪和疯狂，他完全沉浸在了赌桌之上。可是他这种极致紧绷的神情却刚好吸引了女主的注意大家记得吧，咱们 C 夫人就是为了来感受别人的激情和不安的，所以他就被男主的这种神态深深吸引，几乎神魂颠倒，迷乱不知。这时候呢，男主输光了钱，他当时就非常痛苦的踉跄的离开了赌桌。 C 夫人当时看着男主的神情，她立刻意识到了一件事，就是这个男人准备去死一种好奇心以及救人的本能就让 C 夫人下意识的跟了上去。她当时其实不是出于什么爱情之类的因为她都几乎没有意识到这个人是个男性，而且在她丈夫去世之后，她再也没有留意过任何男人。C 夫人追出去之后，就发现这个年轻男人果然正在自暴自弃的躺在外面的这个长椅子上。这时候呢，天开始下起了暴雨，那个男人还是一动不动就是一副一心向死的样子。C 夫人当时等了很久她终于还是忍不住冲上去把他硬拽了起来，想把他给送回家嘛，就做件好事儿。然后呢，他就问那个男人说，你住在哪儿结果没想到他这个开场白直接让这个男人以为他是来搭讪的妓女。他就说今天我是从外地过来的，没有住的地方而且我也没钱说完之后呢，他想跟女主告别就想走。
那咱们一般人到这里啊，可能你就是会跟这个男人解释一下自己的身份和动机什么的啊。如果他还拒绝我的话，我肯定会算了，是吧？咱也就是说没有必要上赶着去帮别人。但 C 夫人不是的，她觉得这个男人心力交瘁的神情如此震撼，自己一定要拯救他。于是呢，他就说没事儿，我来给你安排，你跟我来就行。我不知道大家会不会跟我一样觉得这个 C 夫人还是有一点奇怪的，她为什么有这么强烈的救人的意愿呢？那为什么这么执着呢？毕竟是个陌生人啊，而且还是个赌徒，是吧？啊，大家看到后面就知道了。男人看 C 夫人这么坚持，就是说那行吧，随便啊，反正我无所谓。C 夫人呢就把这个男人带到了一个旅店门口，还给了他100法郎，说，哎，你拿着这个钱，今晚要个房间，明天你就坐车回家。他当时看到这个男人有点迟疑，还催着他说，我知道你输光了钱，我担心你会去做傻事儿啊，接受别人的帮忙并不丢人，哎，拿着这个钱吧。啊，男人这个时候才终于明白，这个 C 夫人确实是个好人啊。但是呢，他就没有接过这个钱，他就说，哎，别浪费你的钱了，我已经是一个不可救药的人了，反正明天一切都结束了，100法郎救不了我，1000法郎都没用，明天我还是会带着剩下的几个法郎去赌场的，输光之前我是不会罢手的，何必再来一次呢？我已经受够了啊！结果这个阴沉的声音却深深地刺伤了 C 夫人的灵魂。她知道自己此刻如果不竭尽全力去救她的话，那这个有思想、会说话、能呼吸的年轻人就会在2个小时之内变成一具尸体。那一刻 C 夫人就一心想要去说服他，就说，哎呀，你一个年轻人怎么能因为输了几百几千法郎你就去死呢，是吧？结果他越是坚持说服他，这男人就越是拒绝啊，2个人就在这个旅店门口拉扯了起来。结果这时候戏剧性的一幕发生了，那个旅店的门房忽然一把拉开了大门，非常不耐烦的蛮横的把他俩直接扯了进去，送到了房间里面。其实这里很难解释为什么 C 夫人她没有反抗。书里是这么描写她的内心活动的，她说，我吓得魂飞魄散，浑身瘫软，像被闪电击中般瞬间失去了理智。我想反抗，想脱身，但我的意志好似麻痹了。我想说话，想说些什么，可喉咙哽住了。就这样，2个陌生人一起出现在了一个陌生的酒店房间里，互相连对方的名字都还不知道。其实在那之前 C 夫人真的是只想救人啊，但是到了房间之后呢，就不一样了。当天晚上就发生了大家都应该猜到了的那件事，2个迷惘的人就经历了一晚上的意乱情迷，命运的齿轮这个时候正式开始转动了。大家也可以想象一下，第2天早上醒来的时候是怎么样一个惨烈的场景啊！首先醒过来的是 C 夫人，她当时完全不记得自己为什么来了这里啊，还以为在做梦呢。然后她看到一个陌生人睡在自己身边的时候，不禁感到厌恶、羞耻，恨不得去死。于是她就赶紧小心翼翼地下床穿衣服啊，就想趁男主还没有醒来的时候就赶紧走。本来这样也没事儿啊，这件事就结束了。但坏就坏在他瞥了一眼男主的脸啊，书里是这么描写他当时眼中看到的场景的。他说，此刻睡着的男人脸上是一种孩子气，带着微笑，几乎散发着纯洁愉悦的光。一缕金发温柔地垂在他光滑的额头上，均匀的呼吸如轻柔的波浪从胸膛掠过他平静的身体。是不是很像一个睡着了的天使啊？就看了这么一眼，一切都变了。C 夫人不再为这件事感到羞耻了，而是觉得很高兴，甚至自豪。因为如果没有他昨天晚上的现身，那这个温柔美丽的男人可能就会粉身碎骨了。是他救的这个人，所以昨天晚上那件可怕的事儿，现在就忽然有了神圣的意义。俗话说，救人一命胜造7级浮屠，那更何况救了一个年轻漂亮的天使一样的人的命呢？这时候那个睡着的男人忽然睁开了眼睛， C 夫人就说12点我在赌场门口见你啊，然后我会把剩下的事都安排好的。说完之后就匆匆忙忙的逃走了。C 夫人走出那个旅店之后非常开心，她感觉自己生活中的阴霾一扫而空，那种毫无意义的感受消失了。她第一次感觉到自己的人生有了使命，她可是救了一个人现在呢还差一点点，他就能彻底的完成这个任务了所以他突然间觉得动力十足，就像一个陀螺一样站了起来去忙活先是去银行取了钱，又跑到火车站问好了发车时间就是什么都干完了看到这里，我相信大家应该已经完全能 get 到他为什么一开始这么想救人了，因为再也没有比救人更伟大的人生意义了。他这种毫无目标的毫无意义的生活瞬间就有了一个强有力的支撑点。
所以他当时想救人的执念真的是非常强烈啊，甚至已经强烈到跟这个被救的人本身的意愿都没啥关系了。现在呢，他不仅救了人，还发生了一夜的激情，而且他还即将改变另一个人的人生。这种生存意义的强大，直接把他原来人生中所积累的阴霾一扫而空。所以用他现在的话说，已经万事俱备，就等着那个命运抛给我的人完成出发和最后的救赎啊，就完美了。所以那个年轻男人现在再见到 C 夫人的时候，他会是什么反应呢？他真的会听这个陌生女人的话吗？其实现在 C 夫人自己心里也是没底的。然后呢，两个人就在约定的时间地点见面了。当时这个男主一见到 C 夫人的瞬间他就从长椅上一跃而起，朝她飞奔而来，眼中闪着喜悦的光，还带着感激和几分敬意。他还恭敬地垂下头，轻柔含蓄地吻了吻她的手指，随后退了一步，询问起 C 夫人的状况，动人地看着她，每句话都说得礼貌得体。这一下 C 夫人的心算是放下了，很顺利，一切都在计划之中。于是呢，他就邀请这个男主一起去一家小餐馆，一起吃了午饭。在吃午饭的时候，男主就说起了他悲惨的冒险经历。原来呢，他也是一个出身贵族的人曾经在维也纳求学，学习成绩也挺不错的。但是他后来偶然接触到了赌博这下算是完蛋了。他把一切都荒废掉了，输光了所有的钱，当掉了所有的东西。为了赌博，他甚至还偷过钱大家如果听到一个人跟你说这些，你会什么反应什么赌徒加小偷的绝命组合，那咱肯定是扛着火车连夜要跑路了，是吧？谁敢招惹呀？但是 C 夫人什么反应呢？她当时都听入神了，并且深受触动，激动不已。她竟然完全不介意这件事儿，她甚至还觉得男主在说这些事儿的时候，充满了十足的创造力和活力，有着迷人的优雅风度。他自己都很震惊如果是以前的他来听到这些事儿，不可能是这种反应的。但是自从昨晚的事儿发生之后，到现在这过去的10个小时，一切都变了。他过去40多年的经历和认知都被彻底颠覆了这段情节我印象真的是非常深刻。我看的时候我就在感叹，感情真的是一个非常可怕的东西，它真的很能把一个人变成一个完全不一样的另一个人。如果大家遇到过自己真正非常喜欢的人，就会发现你之前的所谓道德观、人生观和一些所谓的择偶标准都会瞬间失效。不管对方做了什么，你都会忍不住立刻想办法为他去辩经。就像我们上次聊茶花女的时候，我一开始就问过大家有没有可能爱上一个妓女呀？很多人都说这绝不可能。但是看完玛格丽特的故事，就有朋友说自己已经忍不住爱上她了。只要遇到过这种类似感情的朋友，就一定会懂这是什么感觉呀。所以也别再随便骂你的恋爱老闺蜜了，因为你遇到了你也一样因为在那一刻的我们眼里，不管别人怎么说，这个人他就是不一样。所以呢，看到这里我几乎就已经确定了 C 夫人肯定是已经爱上男主了，但是可能她自己还没有意识到。不过她到底爱男主的什么呢？是爱上了他的脆弱美丽，还是像爱上了一个作品一样爱上了自己拯救的一个人，还是爱上了那个因为他才觉得生活有意义的那个自己呢？这个答案就交给大家了。C 夫人当时是很想救这个男主的，所以她愿意给他路费，而且愿意把他当掉的那些东西都给他赎回来，只要男主答应他今天就离开这里，并且发誓以后再也不赌博就行。当时听到 C 夫人的这些安排，男主的眼神里就充满了谦卑、感激、颤抖和狂喜这种激烈的反应也极大的鼓舞了 C 夫人就像他说的，接受别人的感激之情使人幸福。这时候呢，两个人就还叫了辆马车，一起沿着海边兜着风，看着海边的风景。C 夫人觉得自己以前从来没有像那个小时那么幸福过，想到自己永久的拯救了一个人，创造了一个奇迹，她的身心无比震撼，进入了一种一生之中从未体验过的癫狂狂喜的状态。两个人当时就约好 C 夫人给男主路费和赎金，由男主去买火车票，然后两个人在开车之前的半小时在火车站入口大厅见面，然后就把男主给送回去计划通。男主当时来拿女主的钱的时候，他一开始是根本不敢接过那个钱的C 夫人为了安抚他的这种羞愧感，还说这个钱只是借给你的如果你有压力的话，就可以给我立个借据。男主这个时候才颤抖地打下了借条，他当时激动到全身抽搐，跪下身去亲吻了 C 夫人的裙边。这种虔诚的感谢带来了一种强劲的力量，让 C 夫人几乎全身哆嗦
眼看着慢慢就要接近故事的结局了，大家猜后面会一切顺利吗？或者说你相信 C 夫人的这次拯救可以帮一个人戒掉毒瘾吗？男主当时在离开之前，他一直看着 C 夫人，目光饱含深情，泪光盈盈。有那么一个瞬间，他好像靠近了 C 夫人，还以为他要说什么，但男主没有，他只是突然再次深深的鞠了一个躬，随后就离开了房间。大家猜 C 夫人此刻是什么反应？理论上一切都按计划发展，男主也非常尊敬他，感恩他，非常完美啊，对吧？但是 C 夫人看到男主离开的时候，却感觉自己的胸口像挨了记重击，感到一阵眩晕和致命的痛楚。他才发现自己竟然非常失望。大家仔细品一品失望这个词啊，他失望的是，他一说让他回家，男主就真的谦逊的尊重的离开了，而不是把他拉进怀里，试着抓住他，留他在身边。可见男主对他只有尊敬，把他当成圣女而不是女人。所以被尊敬还不如被渴望吗？我不知道大家是怎么看的，但是我个人特别理解以及共情 C 夫人在这里的反应，因为我好像也是这样的。我似乎也觉得爱上我才是对我最大的肯定，这超过了尊敬我。好像我更在意自己是不是被当做一个女人，对男性有没有异性的吸引力。之前我跟大家推过很多次的那部电影《立春》里就是这么个情况，女主就是一个长得有点丑还性格怪异的小镇文艺女青年，她一直是有点孤芳自赏的，直到她遇到了一个年轻帅气的文艺男青年，两个人就一拍即合，聊得非常好。有一天女青年就问男青年说爱不爱她，男青年当时就愣住了，他说我尊敬你，我没你那么高尚，我就是挺庸俗的一个人。说白了就是我尊敬你的精神，但你长得太丑了，我不喜欢你。然后他就说咱俩就不能做朋友吗？当时这个女青年就说了一句我觉得非常有意思的话，她说一个女人对一个男人最高级别的感情只能是爱情。我不知道大家怎么看这个观点啊？其实我觉得这个话题是非常有意思的，如果感兴趣的话，下次我们可以直接展开聊聊啊。现在先留下这么一个问题，我们先回到故事。那在男主离开的那个瞬间， C 夫人就意识到了，如果当时这个男人抱住她恳求她，她会抛下一切跟他私奔的，哪怕以后去乞讨，去干任何卑贱的事儿都行，她愿意不计一切代价。他这个时候才发现自己竟然已经为男主如此着迷了，已经彻底的被他的激情焚烧了。一想到很快自己就将最后一次见到这张脸， C 夫人就惊恐不已，只要不离开他，他现在什么都愿意做。于是在这个电光火石的一瞬间， C 夫人有了一个疯狂的念头，她想跟这个男人一起坐那班火车离开这儿。于是他立刻就开始手忙脚乱的收拾行李，他还想象着自己跟男主道别的时候，他就忽然跑上列车，然后两个人拥抱在一起，共度良宵和未来无数个日日夜夜。光是想象这些，他都觉得欣喜若狂，激动不已。他往箱子里扔衣服的时候，都无缘无故的会大笑起来，就像发疯了一样，完全被激动的情绪给淹没了。确实啊，就是人在私奔的时候，好像都是盲目快乐的。大家还记得我们之前聊的诺奖小说《逃离》吗？里面女主在私奔的那一幕可是描写了非常多的细节，写得她非常开心，空气是清新的，太阳是可爱的，就连爱人在开车时候手臂上的绒毛都是闪闪发光的。毕竟谁不想要开启一种新生活呢？所以咱们的 C 夫人能顺利私奔吗？要知道男主现在可什么都不知道啊。男主见到她的时候真的会非常开心吗？大家也可以先猜一下啊！就在 C 夫人带着这些幻想准备去车站的时候，她的表妹忽然出现了啊！表妹就是来找她，也不知道在干嘛。然后 C 夫人没办法立刻脱身啊，她就一边敷衍表妹，一边焦急的等待啊。等她终于把表妹给打发走，赶到车站的时候，才发现自己都忘记了买车票。这时候火车已经开走了啊！没想到吧，就是竟然这么快，这么莫名其妙的就失败了。可想而知 C 夫人当时的心情啊，就是人生的大起大落实在是太刺激了。她当时几乎可以说是痛不欲生，恨自己怎么能把这事给搞砸了呢？本来她都已经准备好要去做最大胆的事儿，一鼓作气抛却自己谨慎的、克制的、努力维系的一生，竟然就在这一瞬间失败了。当时痛苦的 C 夫人只能开始去重温逝去的一切。他去造访了自己和男主昨天去过的那些所有的地方，去了什么长椅啊、旅馆啊、赌场大厅啊。赌场大厅，大家猜他看到什么了？对了，他看到了男主。
这个人竟然拿着 C 夫人给他的钱再次来了赌场，而且他此刻脸上的表情比之前更疯狂了可想而知此刻 C 夫人那种彻底被背叛的痛苦她自己为了这个男人撕心裂肺的这个男人倒好，在这里赌的如醉如痴。其实两个人此刻的距离非常近，只有2米，而且 C 夫人一直在盯着他看，但是男人完全没有察觉到他的存在。C 夫人等了很久，她实在忍不住了，她上去从背后就抓住了男主的肩膀。男主是什么反应呢？男主当时就像一个醉汉被费力的从睡梦中摇醒了一样，他还高兴的朝女主咧着嘴说，我今天手气很好嘞。C 夫人说，你还记得你今天在教堂发过什么誓吗？男主说，我发誓我马上就走，就玩这最后一局你信他还不如信我是秦始皇这一局男主就输了，他果然就接着开始赌下一局。C 夫人等了一会儿又实在受不了了，他又开始劝他离开。这时候男主一下子就暴怒了，他说，你别烦我，是你给我带来了霉运，你在场我就必输，昨天是这样，今天又是，你给我走开。然后他扔了几百法郎给 C 夫人说，别再来烦我赌场的人见到这个场景全都围了上来来吃瓜了他们交头接耳，指指点点，爆发出一阵阵的笑声。C 夫人再也忍不住了，她迅速地冲出了大厅，一口气跑向了那张长椅，栽倒在上。后来不知道过了多久，等她再从长椅上站起来的时候，心里只有一个念头，就是要离开这个城市。这时候距离那场可怕的邂逅恰好过去了整整24个小时。没想到这么短的时间，她的世界好像已经天翻地覆。那故事的结局是什么样的呢？ C 夫人她去找了自己的儿子，昏天黑地的一口气睡了10几个小时，她深感自己被玷污被背叛，几乎想死。直到多年以后，她才偶然听说男主10年前在蒙特卡洛开枪自杀了。她听完之后没有任何的痛苦，甚至感到一种宽慰。她最后的恐惧终于消失了，自己再也不会遇到那个男人了，那件事儿也再也没有任何证明了。从那以后，她变得更加平静。老年的 C 夫人在别人眼里是一个看书弹琴气质高雅的女性，终于没有人知道她曾经在42岁那年的24个小时里差点亲手彻底改变了自己的人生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我不知道大家听完这个故事什么感受其实故事并不长，但是确实反转又反转。我相信大家听完之后，如果以后你再听说谁仅仅因为一次很偶然的事儿就忽然做出一些疯狂的决定，你应该会觉得好理解了很多。就像茨威格在书里就说了，一个多年来对婚姻生活深感失望和厌倦的女人，极有可能内心深处早已为任何强势的入侵做好了尾声的准备。他看似说的是婚姻，其实也不只是婚姻。一个人看似过得很平静，但实际上他的生活很可能已经摇摇欲坠了，只需要施加一点点的外力，他就会立刻分崩离析。有点像我们之前聊加缪的局外人一样大概的感受就是平静的疯了。所以那本书里的莫尔索他干嘛了？一个好端端的人，很偶然的，他忽然就开枪杀人了当然杀人这个案例还是有点极端的，那对咱们普通人来说，爱情就是那个很容易出现的推我们一把的外力。因为当我们的生活太无聊了，总是得想点办法去在别人身上找到点活着的价值，刷一点存在感，爱情就这样来了。像这份爱情，它给 C 夫人带来的东西就是很多的，让她在短短的24个小时之内，从一个平庸的想死的中年寡妇，变成了一个拯救了一个美少年的人，一个和自己小20岁的年轻男人恋爱的爱人，以及一个背叛了规则的自由人。从心理上来说，这种多维度高强度的自我实现，这种巅峰体验带来的快感是爆炸性的，让人难以抗拒的。但可悲的是，心理学家还告诉我们，巅峰体验都是有很强的成瘾性和欺骗性的。我们会错误地把一瞬间的极致感受当成人生唯一的真相，从而会去否定日常生活的价值。你会觉得日常生活非常的寡淡无聊。所以如果以后大家遇到了哪个瞬间，你感觉它好像能立刻改变你的人生，无论这个是来自一个人还是来自一个机会，大家一定要多多的留意，这可能是命运跟你开的一个玩笑。改变人生哪有那么容易呢？它一定是需要我们长久的努力来厚积薄发，不会发生在一夜之间。不过话又说回来了，面对这么一个可能会改变你人生的机会，谁又能忍得住不去尝试一下呢？
哪怕最后会失败，毕竟谁又甘心就这样平庸地度过一生呢？所以如果我们不从道德的角度去审判的话，大家会怎么评价女主类似这种行为呢？你觉得这是一种勇敢吗？茨威格不是这么评价的，他对此其实是比较悲观的。他认为这样做的女人绝非女英雄或冒险家，更不是情场高手，不过是个平凡而软弱的女人。我对这段话的理解是，他认为无力改变自己的日常生活，只期待一场类似艳遇一样的突发事件，一个从天而降的人来解决自己的问题，虽然是人之常情，但也是个软弱的做法。他还说，我对他勇于听凭自己的意志有几分敬意，但更多的是对他的怜悯，因为很可能明天甚至今天他就会深陷不幸。为什么会不幸？我相信经常看我们这档深夜读书栏目的朋友一定能瞬间记起很多书里面的相似的主角，都是希望通过爱情来解决现实生活的崩塌啊，但没有人成功，什么包法利夫人啊、面纱之类的都是。不过他们失败了，是不是就算不幸呢？这里其实我跟茨威格的观点有那么一点不一样。我觉得很多时候我们做那些疯狂的事儿，可能对别人来说就像是一次人生的失足，但对当时的我们自己来说，那也许才是我们一生中最清醒、最能称之为活着的时刻。而且可能年纪也到了吧，我现在更愿意把那种时刻称作命运，因为我觉得它是很难抵抗的。就像这本书在扉页上写的那句话一样，命运在它毫无防备之处紧紧攫住它。我们唯一能祈祷的就是命运能像24小时就放过了 C 夫人一样，也能轻轻地放过我们，让我们有机会像她一样优雅体面地继续老去。不过说到这里，我又想起了一个更类似的对照组，叫《廊桥遗梦》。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那个故事啊？感兴趣的话，我们下次再展开聊聊。那简单来说呢，就是一个40多岁的中年女人，在平平无奇的婚姻生活之中，忽然陷入了一场短暂热烈的婚外恋。她当时的那个瞬间也是非常想去私奔的，但是她做的选择跟故事里的女主就不一样，她主动留在了原来的生活里，然后她的下半生都在反复回味这段感情，在恋恋不舍之中保守着这个秘密，直到她死掉。大家觉得这两个人的选择谁更幸福呢？谁又更勇敢呢？怎么选才是对的呢？其实没有人有答案的，说到底人生还是为我们自己过的，所有人的点评到最后都是我们身边的噪音而已，只要自己觉得不后悔就够了。至少在茨威格的视角里，他并不想去批评那些做出这些选择的人。他说，也许他的行为愚蠢鲁莽，但绝谈不上卑劣和卑鄙。谁有没有权利去鄙视这个可怜而不幸的女人？一个女人自由而热情地遵循她的本能，而非像一般情况下闭着眼睛躺在她丈夫的怀里欺骗她，来得更为诚实。很显然，茨威格认为诚实比假装道德更道德。当然他也知道自己这番话说起来的话，那如果所有事都能从这个角度去看，所有的犯罪行为都能被开脱了，那都是有理由的嘛，都很诚实嘛。不过茨威格说，裁决自有司法机构去做，他们才必须无情地去捍卫社会习俗和规范，但对他本人而言，理解他人远比审判他人更让他快乐。那大家会怎么评价呢？也可以在评论区聊一聊。最后呢，我还想跟大家聊一个，就是一开始我们提的最后一个问题，就是怎么区分自己遇到的那个 crush 到底是毒药还是解药，那种短暂的陪伴到底是好事还是坏事呢？我一开始想到这个问题的时候还挺悲观的，我觉得这件事好像是由我们遇到的那个人的品质决定的。那 C 夫人这个人他就挺倒霉的呀，他也可能会遇到一个好人的，对吧？如果不是赌场的话。不过在那么短的时间内，我们本来就是来不及认清一个人的本质的，那怎么办呢？那你那个时候你就是上头了，你就是爱上他了，难道就看运气吗？而且在当时的你的情况里，你几乎就像是一个溺水的人，你就是会本能的抓住一切能抓住的东西的，至于这个东西会把你带上去还是沉下去，好像就是天意而已。不过我的想法就在我看完托斯托耶夫斯基的《白夜》这个故事的时候改变了，我发现不对，还有别的答案。在那个故事里面呢，主角是一个男人，他也在人生低谷遇到了一个 crush， 也不计一切的去付出了，但是他的结局以及他对结局的反应跟 C 夫人完全不一样。我觉得
那个故事真的也非常值得聊，而且这个问题的真正答案也得等我们聊完那个故事，把这2件事儿结合在一起对比着看，才会更有意义更有启发。确实也是有点等不及，想赶紧给大家介绍驼温了啊！这里呢也先给自己小小的预告一下，下一篇我们就聊那个故事，我一定会尽快的啊！因为最近托大家的福，也是小接了几个广告，所以我一定会更加努力做更多的好作品来回报大家的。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啦！